先请您欣赏相声《金龟铁甲》，表演者岳云鹏、孙越。谢谢朋友们的热情掌声，谢谢大家。对，还有热心的朋友送来礼物。嗯，特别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让我特别的激动，放眼看去，今天有好几千观众哈。得三四千了。三四千观众。嗯，就这么几个送礼物的啊。这悉尼丢人。看不起你们，尤其你们头一排啊。真是。一个。一个比一个有钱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买头一排。花那么多钱买头一排，是不是觉得傻了？啊？没想到这么累吧？八小时看下来累死你了。对，颈椎都得出问题了。看什么演出这样看？就是虽然你们花钱了，你们得仰视着我们。后面的朋友大家好。哇，二楼也有人啊。哇，二楼的朋友你们好。我、哦、二楼就吵架了。哇，你们坐那么远啊。好，真远。是。谢谢你们。为什么坐那么远？是真的没有钱吗？咱这人就是这么得罪的，去哪儿都得罪一批人。不坐的也太远了。不过二楼好啊，二楼。二楼怎么好啊？哎，平视，你知道吗？平视看相声。你干嘛来了，姑娘呢？你花了多少钱走一圈？姑娘，我刚刚请来走台的呢，我。啊。干嘛的这？进去不容易吧？上厕所了哈，谢谢谢谢。姑娘可能也是坐得远，没看清长什么样吧？我也爱你啊，我住在那个。去去去。你来到国外了，大伙开心嘛，对不对？老公，是看老公。好，宫斗戏这是吧？嗯。哎呀，真好。尤其是坐在最中间这。坐最中间，最中间是最舒服的。啊，最中间这一排人啊，千万不要喝水啊。对。出去尿一趟可累了。上个厕所，你得扒了二十多条腿，你。好家伙！谢谢，老公你最累啊。这还是你媳妇知道啊。不要瞎说啊！那是，有人在录像啊。不录像还不说呢，我这真要是传到国内，真的不好。嗯。家里边打架。嗯，好了，咱说正事吧，好不好？咱是卖的票的，咱不能光跟大家正事儿呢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先做一个介绍吧。好啊。因为有不认识我们的朋友。对。准有，准有。不，我要不做介绍，不做介绍，接下来我不会说，知道吗？城市化。哎，我叫小月。对。他叫孙月。我们两个人搭档。对，合作已经七八年的时间了，七年多了啊，有一些个默契。嗯，我也比较喜欢他。是啊，这位老师就是很憨厚。哇。嗯，特别的儒雅。怎么自己不相信自己啊？
我自己都不信，真的。有修养。啊，这修养。真的有修养，就是不急不躁。哦。也有钱。脾气好啊。脾气好，有钱。不过说不好听的啊，就昨天晚上怎么了？不太顺利。哎，主要赖住这地儿，输了。不能提啊，不能提。心情刚好一点，我是不是？眼泪滴在心里，对不对？对，是。输了，血还流呢。输了20000澳币。我劝他半天了，其实。我知道扶贫了。你看这个心态好，心态好，输了20000澳币。是。你没有钱了怎么办？就带着助理去到处找吧台，找吧台说那个给我开发票好不好？那个机场那儿我去退税。我能退2000块钱回来，好吧？那我比他强啊，他去赌场玩的，每把就压300。我说压这么多干嘛？他告诉能退税。那就是低于300不给退税，是不是？我才拿着20000，我就要票去了，不全赖你吗？我是瞎玩，咱也不会。我也不是不瞎玩。人家确实有钱，家里富6代。你都富2代。人家富6代。我怎么富6代？俗话说得好啊，富贵无3倍，清官不到头。人家里富了6倍，6倍船，就这么有钱。呵呵呵。他父亲，在北京的通县。我父亲有一外号，北京的通州区啊。什么外号？大菜猪。这个名字响亮啊，大菜猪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。了不起，你别了不起了，我没明白你要说什么意思。说这人有钱，大菜猪。有钱大。有钱叫大菜猪啊，有钱叫大财主。我还大菜猪了，还你爸爸还萝卜兔呢。你爸萝卜兔不是说话。财主，大财主。财主吗？这么说你爸爸财主。你爸爸刚征。不是说话，谁爸爸财主？刚下锅是怎么着？财主，大财主，有钱人，特别有钱。是。哎呀，人长得帅。我父亲人高马大。是。他不随他父亲。没随父亲。他随街坊。哎。这个人呢，一旦随了街坊，就是这就稍微有点蹊跷。废话，太蹊跷了，我怎么随街坊呢？别生气啊。废话，我说你随，你不生气。你随你妈妈。我妈妈。你妈妈叫街坊。是我妈妈叫的街坊，是我妈妈叫。那我不知道啊。废话，您说清楚。我直说你妈叫街坊。我妈不按自己说，那是我妈叫的街坊吗？不是，谁是谁妈叫街坊啊？街坊，王街坊，这叫街坊，小名叫邻居。哎，还是隔壁的。有钱，有点钱。这人哪？再有钱怎么样，也有吃完了花完了的时候，在这家里，对不对？对，人家里有一件吃不完花不完的宝贝。吃完花不完的宝啊？什么呀？闭嘴。干嘛呀？跟我表演。谁跟你表演？假装不知道。我真不知道。我家里聚宝盆。不是，我这纳了闷了，这都新时代，你怎么还这么迷信呢？谁迷信了？那聚宝盆都神话里那聚宝盆，那金子银子往外蹦。咱现在那聚宝盆就是春节过节弄一塑料那个顶，完了就拿点那个塑料的元宝一踩，他说没有，还装呢？假的，还装呢？我装什么装啊？我给你个奥斯卡行不行？小金人最佳表演奖，真能装，真能装。你给我那有什么用？你给我点筹码不好吗？你给我那干嘛？我还变现去，我还得。我家里就是没有的，没我有那个，我还能我去赌场吧。没见过。没有。胡说八道。真没见过。骗人了。没有。我见过。你等会儿，等会儿。不对，我们家的宝贝我没见过。你愣会见过。怎么了？我怎么那么不信呢？
是这么回事儿。前两天啊，我去北京的西单去旅游，正好、啊、哪儿？西单去旅游？对啊。你也没去远地儿吧？西单那是逛街呀。我西宁人，我上那儿跟你躲开。你别糟践西宁了你。西宁又长这么损样了，你看。怎么后边才乐呀？怎么？后边可能刚看清楚长什么样啊？你乐的是这个包袱吗？啊，就我上西单去买东西，逛街，路过他们家，我们家住那边，我一看孙宅，对，孙宅，这个孙宅，我跟你说啊，就这个孙宅，我抽你！干什么？你还让你骂什么街呀、啊？谁骂街了？你当我听不出来呢？大舌头骂街，孙子骂不清楚叫孙宅。那指着我娘孙宅，孙宅干嘛呢？这儿聊会儿天，你骂我好几句了你。孙府行吗？老孙家，老孙家，哎，这我得进去瞧瞧啊，瞧瞧吧。有日子没见了，是，啪啪啪一打门，对，打里边出了一人，谁呀？我一看，嚯，刘大爷，哎，刘大，我说刘大爷，哎，你好啊，哎，岳老师，岳老师，等会儿，老孙家，对，我们家，嗯，敲门，出来一刘大爷，你给我解释，怎么出来刘大爷？啊，街坊他应该叫刘月，知道吗？是这么回事，刘大爷上你们家呀串门去了。串门呀？对呀、啊，他给开的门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哦，就顺手帮忙开。对呀、啊。啊，那是，您说清楚了。喂，小伙，刘大爷，清楚。你好啊。啊。有日子没见您了。是。您身体挺好的。怎么样？啊，我还行。嗯。那个你是？我就不认识我。没瞧出来。嗨，我快递。买快递这么肉头？什么快递？对，长得像个流氓。哎，刘大爷，我感谢人家，我得。你谁？啊，还我您都不认识啊？嗯。我岳云鹏，我大明星啊！您怎么了您？哎，这话有自己说的吗？你还大明星呢？有没人说的不自己说呗？不是，嗨，小岳，怎么着？你什么事？岳云鹏，我说那个孙岳在家吗？找我呀。谁？哎，谁？你等会儿，这是我们家吗？这个孙悦，大胖子孙悦。我啊，出去了，出去了，昨儿就出去了，今儿没回来呢。啊，出去玩去了。怎么着？那你回去吧。哎，怎么替我们家轰人呢？他是个邻居。对。替你们家逐客。对呀、啊。这不合适了。这不行。我说大爷，您这不合适。别闹啊！啊。对。我这样吧，我孙悦没在家，我看看老爷子，好不好？我看我父亲。他有什么好看的？真有意思。没瞧这表情，有点意思啊。你听我，你还是看看吧。对，我得瞧瞧。嗯。啊，就那这表情，我得去瞧瞧。对。说着话，我就进屋了。瞧瞧吧。进屋一瞧啊，嗯，他父亲正穿裤子呢。我瞧，这是在干什么？那会儿，你敲门，刘大爷开的门。一气儿轰你走，完了你非得进屋，一进屋我爸不正穿裤子，你能给我个圆满的答复吗？这俩人干嘛呢？我也纳闷啊。你说清楚了。我一看啊，嗯，好，这俩人呢，嗯，玩上了，知道吗？我就怕这个。你怕什么？什么叫玩什么呀？玩棋。什么？什么棋？你那是个名词，是个动词。没法说了，各位，没法说了。我以为是悉尼，这是一片净土。你看你一个个这个笑声，这个淫荡。那没你说的淫荡啊，那棋。哪个名词动词？你看我，这名词是
什么什么名词什么动词，我都不懂。那你把这个话说出来。就是你父亲这边剩一个军长，然后刘大这边剩一个司令，就旗吗？下军旗。对，军旗，军旗。哦。对吧？哎，你等会儿吧，那也不对啊。嗯。下军旗脱什么裤子？这俩人呢？啊。谁输了谁脱一件，这是赌注。不像这儿筹码，没意思。不是。俩饭袋老头子在屋里下军旗，剩一军长剩一司令，俩人脱衣服。您觉得我能信吗？这个俩老头脱什么衣裳啊？这个信不信由你，反正这真事儿，没有这么玩的。我一瞧就是裤子穿上，我说大爷、嗯、你好啊，您最近身体挺好的？嗯啊，我挺好的。嗯，你是哪块地啊？哪块地？我小月，不认识。开玩笑哈，怎么着？你今儿没事吧？嗯，我是正好路过这儿，我瞧见您。嗯，啊，您挺好的。嗯，哎，我突然间想起来了，怎么着？听说你们家有聚宝盆。哦，我得看看眼呢。嚯，满意让我看看呢。我都没让看。不是大爷，我听说您家里有一聚宝盆呢。嗯，您让我看看眼好不好？啊，我也是听说，道听途说，您让我瞧一瞧，过过眼怎么样？是。话音刚落，怎么样？再看他父亲，我爸爸脸唰就绿了。你爸爸才王八呢！我说你爸爸是王八了吗？那王八脸才绿的呢，就是脸唰变了，就是脸色变了，脸色变了，变绿了呢。你怎么知道？啊？真有？听谁说的？啊？他说我听人家说的，有没有？我怎么没听人说过？你让我看看眼，瞧瞧吧。小子，小子还行。这也就是你，是换别人都不行，甭换别人，我都没让瞧。我让你瞧瞧，瞧瞧，那什么，啊、嗯，老刘，老刘，你先回去吧，走吧，今儿玩的反正挺刺激。哎，您这个词儿都有问题说的，什么叫玩的挺刺激呀、啊？下棋嘛，玩的。下棋有说刺激的吗？玩的挺开心。行，老刘，你先回去吧。嗯。今儿玩的挺开心，比那个含蓄点儿，咱们改天。嗯啊，你先回去，再看老刘。哎呀，老刘是今儿吃亏了吧？穿这模样，行吧？你还不乐意的劲儿，老刘就走了。说的话，他父亲把我领到一个密室，密室秘密的房间。哎呦，锁着门呢，多新鲜！挂着一把锁。挂着锁，老头啊，嗯，我从兜里掏出一万多把钥匙。您等会儿开这把锁。您等会儿，多少把钥匙？差不多大几千把吧。几千把钥匙在裤子里？但那裤子是自己脱的吗？老头站起来，裤子没跟上吗？反正就是。怎么着啊？没那么多呀、啊！掏出一万多把钥匙，啊，准备开这把锁。这是锁坏了。怎么了？老头岁数大了啊，忘记哪把钥匙开这把锁。上岁数犯糊涂了。不过他父亲很聪明。怎么呢？挨个试。哎，多蠢的主意！怎么那么巧啊？最后一把就是。那你打那头来不好吗？门也开开了。真香。天都亮了。好开一宿门，我中间买了两回饭呢。你也是恶格，我告诉你，这一宿刘大爷来三次了。行了，刘大爷今儿这亏吃的不小，我告诉你。总算是开开了，进去吧。瞧吧。进去一瞧，我很失望。怎么失望了？屋子里只有一张桌子，啊、嗯，一个大铁锅，铁锅，别的什么都没有。老头骗你、啊。我多少有点生气，我说大爷您这不对啊，啊，这哪有聚宝盆啊？挺有意思，不是大铁锅一个桌子吗？聚宝盆呢？开一宿门就会逗你。什么大铁锅？对啊，那就是聚宝盆。我怎么证明它是聚宝盆呢？铁锅。说着话，他父亲把手上这个扳指撸下来了，就那翡翠扳指啊，干嘛？放到大铁锅里啊，拿出来放到桌子上。是。再看这个锅怎么样？还有一个扳指，拿出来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拿出来一个，还有一个。这就往外一个一个变，这神奇吗？宝贝啊，当然了，这宝贝
你太有用了啊！你琢磨以后就大年三十包一个饺子就够了。吃货呀，吃货，我这不省事儿吗？等端子说不要了，嗯，把这个锅扣过来，再翻过来一瞧，怎么样？空锅一个，这就停了。满满一桌子扳指，桌子翡翠扳指，多棒！这是宝贝啊！我说大爷，什么都能变吗？啊，当然了。是他父亲从兜里掏出 一张人民币来，钱100块钱，哎呦，红色的票，大红票。哎，毛主席，高兴呢。放进大铁锅里面，怎么样？拿出来放到桌子上，再看这口锅。怎么样？还有一张，桌就拿出了一张，还有一张，拿出了一张，还有一张。哎呦，我一看这个钱花不了，怎么花不了？号一样。你也缺心眼儿啊！你别搁一个超市花呀。是啊。对呀。号一样，就印钞机。等多的时候不要了，把这锅扣过来，再翻过来一瞧，空锅一个，宝贝。棒不棒？我说我爸不上班，成天那么有钱呢。牛不牛？真牛！我说大爷，我算是开了眼了啊！今天长了见识了。是，我先回去了。走吧，您自己保重身体。嗯啊，那个刘大爷门口等着呢。怎么还等着呢？我先撤了啊！刘老师精力真旺盛。你别走啊，你跟这儿吃饭啊。我不吃了，我改天再来看您了啊。吃两顿行吧，吃。我送送你。走吧。我说您别送我，您这么大岁数送我合适吗？没有上岁数人送。不行，我得送送你。对，不行啊，您不能送我。街坊邻居听见了，瞧见了，长辈送小辈儿，对，没那个事儿啊，你回去吧。坏规矩，不行，我就这么轴，我必须送你。我爸还熟，你太红了，我得送你。不是不是，这句是你自己说的吧？行吧，不要脸玩意儿，我必须送送你。嗯，您轴啊，我比您还拧呢。哟，我虽然红，但是我不让您送我。离不开这一句，有一句，你别让他送就完了。我必须送你。哎呦呵，我就不让你送，你给我回去。怎么着？你推坏了。你推他干嘛呀？老头紧推两步。怎么着？坐锅里了。哎呦，不是，你这给他摔坏了，把我吓一跳。那老胳膊老腿的，说的是啊，搀起来吧。哎呦，大爷大爷，起来起来，真说了，您送我，您非得送我，这么大岁数了，玩意儿。脾气又挺大，我跟你讲，我这种你摔坏了，我讹上你吗？得，我告诉你，锅里还有一个啊！大爷，大爷，不是你等会儿能送我，你非得送我，你真有意思。你别聊了，赶快，没摔着吧？扣，不是扣我，还有一个，哎、又一样。行、哎、行，二位这边挪挪，哎，还挪挪。啊，对对，不大会功夫，嗯，弄一屋子这个，哪个？哪个？你说让你妈也着急，我妈怎么了？留哪个不留哪个？不是，我全送你们家去吧。后来我想出一好主意。你有什么主意呢？把你妈推锅里。哎，没听说。速配啊，速配。什么这个？你有无数的家。你讨厌的这人，我告诉你，我说家里没这宝贝呢，那么在打岔，还把我爸推锅里还得。讨厌这人，我告诉你，什么人性？我跑悉尼，跑悉尼恶心我了，我告诉你，本来我心情就不好，我这更堵心了，我告诉你，讨厌，无耻，卑鄙下流，下三滥。200块钱筹码啊！给我笑一个。都是零花钱，怎么都行，就不能给你，臭不要脸，看见没有？哎呦哇，这是我开玩笑，你别拿这开玩笑。但你们家有钱是真的吧？哎呀，没那么多，宠着你对不对？哎，对，为什么这么胖？为什么？把钱都给他花了。我吃了喝了。你这辈人特别少，对不对？啊，他说这我这辈人少，对。但他父亲多，你爸爸多，你爸爸都变出来的。怪起来你的，你才富的多的你。我把锅扣过来行不行？你扣过来没有？那怎么办？送你那个。小文怪起来又提一遍，你看怎么的？什么意思？你说这话呢？就你父亲这辈人多，是不是？你呀、啊，把那嘴打开了，把那后槽牙张开，
我父亲这辈儿人多。对，咱算算啊，你看啊，对，你有一个大爷，我有一大爷，对不对？嗯，你看啊，你大爷，对，对吧？你大爷，吧？你大爷。有没有骂街的嫌疑？我问你。我告诉你，没有嫌疑。纯骂街呢？对了，我早该骂你了。你骂什么街？这是骂好几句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你大爷，对吧？对，你大爷。你有一个大爷，你有一个三叔，还有一个二大爷。我还有二大爷。到他这儿就他自己。老哥仨，哎，先请地，一棵苗，把所有的钱都给他花，拿去。我后边的对前面我没明白呢。怎么？我一大爷，嗯，我一三叔，嗯，我还二大爷，对，这里没我爸爸。我爸爸哪儿去了？不能，怎么会没呢？没我爸爸呀，我爸爸去哪儿了？这是。那锅里不应该这么数啊？锅里不行啊。我明白了，明白什么？你管你父亲叫二大爷，对不对？我管我父亲叫二大爷，你管你爸爸叫四舅母？不是，咱就是，你父亲行二，你就是行二的吧？你二大爷干嘛呀？对，老哥仨。对，你看啊，你大爷，我大爷，没儿没女。对。你三叔，嗯，不孕不育，不孕，到你父亲这儿，就你自己。哎，岳老岳老，您这概念上有错误啊！您，我大爷这个没儿没女，对。你大爷没儿没女。对对对。你三叔不孕不育。不。你父亲。我父亲挺高啊，你看。对。您等会儿。就是我大爷就是没儿没女是对的啊，就我三叔呢是郭老头子，他怎么能自己不孕不育呢？对不对？您这不对说的，应该是我大爷那个是我三叔。哦，我三叔，你三叔跟你大娘不孕不育，一个不孕一个不育，你大爷很生气，是不是？我们家也够乱的啊。不是，您等会儿，您错了，应该是我真的，我大爷大娘不孕不育，哎，我三叔没儿没女，为什么呢？孤老头子一人一辈子没结婚，老光棍就他老光棍，对对对，他父亲就他一人，就一个，哎，千顷地一棵苗，对呀，把所有钱都给他了，一子三门不绝嘛。他刚生下来那会儿啊，我想想，我刚生下来，你想想，17斤，我妈怎么样了？啊，顺产。我妈是英雄的母亲，你看，那是，没顺产17斤，小子，慢慢7斤。我觉得你这身材，你生下来应该27斤。你不是，你脑子就得20斤，我看。7斤，差不多7斤。7斤，大胖小子，大胖小子，多棒！是，可是他母亲那会儿刚生他那会儿啊，奶水不足。啊，抱不齐，对不对？就奶水不足的，这很正常啊，母乳喂养嘛。他父亲为了他，对，请了4个奶妈。对，我请4个奶妈，都带着奶来的，多新鲜呐！4个奶妈不带着奶来，那是给我请的吗？你这说的别呢，都带着奶来的。对呀，打起来4个奶妈，噔噔噔噔就出来了，是吧？噔噔，又请了一个验奶师。验奶师干嘛的？他的观察呀、啊，外请的。对呀、啊，你花这个钱干嘛呀、啊？那谁来？让我三叔来呀、啊。孤老头子万一成了呢？成不了，成不了。怎么的呢？验奶师。啊。早上起来啊。啊。4个奶妈一人发一个欧。什么？然后呢？发什么？欧。欧。猴了。什么猴？九欧，在心里都管这叫欧。你等会儿。在你们老家是不是叫欧啊？这是不是河南土话呀？
酒盅，哎呜，酒盅，哎，您发酒盅，酒盅，哎，四个奶妈八个奶，是吧？别数这么清楚，您算这么清楚有意义吗？这是不是吧？那地球人都知道，你就别算了就。我得说明白呀、啊！你不会太明白了，你知道吗？万一有那个不懂的呢？没有，都比你懂。你看这大哥就不懂。不能不懂吧？那不懂嘛，对不对？没，旁边是你媳妇吗？不是啊。四个奶妈八个奶。行了行了，听着跟骂街的似的。把酒盅那挤，把酒盅那淹着，不用一酒就这么点，那么挤干嘛呀？哎，这行了，哎呦哎呦，行了，行，不用比表演吗？不让我演出来我难受啊！是是，您演出来我们难受一会儿。那挤，你觉得有的互相挤，还帮忙呢，舍不得吗？好好，对。四个酒盅，每个酒盅有奶是吧？四个酒盅、啊，哎，弄满了。四个奶妈，哎，四个奶妈站好了，摆成一排。啊，那酒盅干嘛用啊？酒盅呢？太阳晒。晒什么？紫外线一晒。啊。有一层油皮儿，不能喝。为什么呀？油奶。啊，花拉稀。哎，对了。哦。有黑点儿不行，不能喝。珍珠奶茶这是。哪个奶妈直接挤出来珍珠奶茶？怎么还有黑点儿呢？我不明白了。黑点儿呢，使劲挤一挤才出来。没听说，哪有黑点儿呢？那什么东西？太阳一晒容易有黑点儿，一黑点这不行，毒奶。有毒奶、啊？一口。只有大人喝，小孩喝不了。大人。哦。太清奶。哦。太清的奶不行。没营养。没有营养。哦。泼到墙上。再流到地上，这个也不能喝。为什么呀？收不回来了。哦，合着就这一杯好奶，还给泼墙上了。一看四号奶妈。哦，四妈。四妈奶能喝。哦。好，四号奶妈去喂奶。喂我奶，噔噔噔噔就去了。奶妈给我累，就给你喂奶。这四个奶妈轮流喂我。啊。好家伙。多棒。是是是。格外的疼爱他。为什么这么疼爱他？啊。他小时候啊，就没他之前，没我之前，突然间有一天，他母亲做了一个梦，做梦，梦见南天门开了，天上南天门，嗯，打里边出了一个牛，牛，牛驮着一个老太太，老太太穿着唱戏的衣服，怀里抱一小孩，小孩脖子上有个锁，上写四个大字，什么？长命半岁。哦，然后呢？对，老太太后边呢？这是百岁，长命百岁。老太太后边有一个男的，一个女的，一个人手里拿一大梭子命。我然后这老太太把这孩子递给你母亲，你母亲接过来，扑哧一乐，醒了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哎，行了，您看，您有功夫啊，您丰富丰富自己的知识吧。都胡说八道啊，这个。谁胡说八道啊？您说半天就那南天门对了。南天门打开。对了。打里边出来一牛。那不是牛，那什么？麒麟。郭麒麟。郭麒麟干嘛呀？郭麒麟干嘛呀？叫麒麟。麒麟跟郭没关系，是吧？啊，行，哎，出来一麒麟，一个老太太，那是宋子娘娘，穿着唱戏的衣服，凤冠霞帔，怀里抱一小孩，小孩是我，四个大字，长命百岁，我半岁就死了，一个男的，一个女的，金童玉女，一人手里拿一大梭拉蜜，还梭拉蜜，那叫龙凤扇，那梭拉蜜了，拿俩棒棒糖不好。不懂这位，反正你母亲接过来扑哧一乐醒了，这个麒麟送子转过天来跟你父亲一沟通啊，你父亲也做了一个同样的梦，你看梦梦相同，心有灵犀。对了，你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不到一个月啊，他父亲怀孕了。我爸爸。哎哎，就这么神奇。哎哎哎，老娘子送错了吧？也送过你父亲了呀？没听说过，我母亲怀孕。你母亲怀孕了？哎，跟你父亲没关系啊？有关系，有关系。行，这人在你父亲大力配合之下，你母亲行了，这甭形容了，怀孕了。那是，按说十月怀胎，一朝分娩。这怀胎十月，我不知道心仪是不是十个月啊？哪儿都是，全地球都是、啊、是不是？
十月怀胎，一朝分娩，是十个月应该生产了，生吗？没生出来。怎么了？人说了过月的孩子贵如金啊。对对对，十一个月没有生出来，过一个月。有人说哪吒十四个月才出生，哪吒他十五个月没有出生，我比哪吒还懒呢。有人说秦始皇十六个月才出生，他十七个月都没有出生。我十七啊，一直到十七个多月，他父亲着急了，怎么让怎么办？这怎么？老刘，你说怎么办？老刘，老刘，我这年轻啊，玩刘老牛啊啊，老邻居啊，没有啊，没老刘，没老刘。老刘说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呢，这是你的事儿，谁让你要他，谁让你要他了？谁跟他过日子了？你问我管什么用？我不管。老刘不管这事儿。我们家还有宫斗戏是吧？父亲着急了，着急了。那是肚皮上写着呢。我妈肚皮上。保质期十八个月，过期不能要了。我妈改罐头了。我妈。你说着急不着急？着急。赶紧请了四大名医。四个医生。四大名医。在你母亲身上摸索半天，哎呀，这是死刘鹏啊，这不知所以然。好，白摸。大名医请出去，又请了一个九十多岁老中医。老中医号脉。号脉。胸脉。别胸脉是怎么着？什么叫胸脉？就是号脉嘛。这儿啊，这儿啊，这儿。大荒漠嘛。寸关尺大方木。对，哎，号出来了，号出来了，先生啊，恭喜先生，贺喜先生，您的夫人啊怀孕了。出去，出去，十七个月看不出来啊？你给我走，眼瞎子怎么着？我早就知道她怀孕了。废话，我早就知道怀孕了。用你告诉我，你都号为什么出不来呀？生出来呀。哦，生不生？你白来你老戴。恭喜先生，贺喜先生，您的夫人给您怀的是一位令郎。哦，令郎。什么令郎？狼，白眼的字儿。来，我害怕，害怕啊。你等着，老刘，咱俩过。哎，不是，我就不该来这个世上。令郎公子大少爷是一个男孩。男孩。令郎公子大少爷，没错。可是我们不能报喜不报忧。哟，我们保大人保不了孩子。哎呀，保孩子保不了大人。你看看他父亲生气了呗。怎么着？保大人保不了孩子，对，保孩子保不了大人，我都不要了。老刘，老刘走，我掐死了。董事长，我们家没老刘挺开心的，知道吗？为啥都不要了，像话吗？都得要，都得要，老刘不要了。我都得要，都得要，办吧。对，怎么办？您多花钱，多花，多 花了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搁现在的话来说，啊，人民币四十来万。人，您会数数吗？四十来万，四十来万，四十来万，花这么多干嘛？其中有一位最贵重的药材，什么药材？铁甲将军一对，防盗埋，把我妈关起来，怎么看着烦心你们？啊，什么叫铁甲将军？文言文来说，铁甲将军就是屎壳郎。啊，是，文言文叫枪狼虫，知道吗？屎壳郎，屎壳，那叫屎壳郎干嘛？哎，有用，叫什么用？哎，屎壳郎，赶紧打发人去印度去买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你跑那么远干嘛呀？那屎壳郎不哪儿都有吗？找个垃圾场，灌上水全出来了。您说那是普通的屎壳郎？哟，您这还有不普通的？好东西得分产地。产地？阿胶啊，东阿阿胶。对呀、啊。橘红，啊，化州橘红，是啊，红花西藏藏红花，没错，屎壳郎就得印度屎壳郎。不是，我就不明白了，这印度屎壳郎好在哪儿呢？离赤道近呢。那怎么了？热呀，啊，到肚子里死不了啊。我到肚子里。林建东，你看那个表情，热啊，到肚子里死。那热，我这吃，那可不是。哎呀，赶紧打人去买，去印度买，没有三天就来了，还真快，顺丰。然后呢，老快递的来了以后，嗯，老中医亲自看着你母亲吃药，吃这屎壳郎，这会儿缺半个腿少半个爪，完这钱可就白花了。活吃两个屎壳郎吃下去不到十分钟，你是咕咕坠地，平安降生啊。
真灵啊，没个不灵啊。怎么呢？屎个浪下去啊，推着你就出来了。你太好了。